美国发动对华新一轮科技打压，中国为何没直接进行反击？其实这才是大智慧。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在美国将中国列为系统性挑战的当下，中国应对美方的极限打压有一个不成文的惯例：针对性的进行报复。然而，当拜登政府最近宣布将一批中国企业列入实体清单之后，美国国务院高官却发现了新情况，中国罕见的未进行反击。一名要求匿名的美国国务院官员表示，拜登政府对中国实施严格的芯片技术限制后，得以避免中国展开一系列报复行动。美国到底做出了什么样的变化呢？据报道，拜登政府在10月份公布了严厉的芯片科技出口管制，并在12月初将几十家中国公司列入黑名单。中国的反应不太强烈，部分原因是中美双方一直在宏观经济协调上保持接触，双方都有意愿避免矛盾的激化。第二个变化是，在美国与中国加强接触的背景下，拜登政府计划将一批中国实体从一份惩罚性贸易清单中移除，主要原因是中国允许美国实地考察，排除了美国对这些公司的疑虑。该计划的落实预计将于近期公布。你也可以理解为，美国基于与中国方面的沟通，在增加部分中国企业进入实体清单的同时，还计划将部分中国企业排除在实体名单之外，这就避免了中美在高科技领域的冲突进一步升级。因此，中国方面也就不需要立即采取直接的报复措施了。美国官员还认为，由于华盛顿已经表明不希望与中国爆发全面冲突，并不愿意在某些领域与北京合作，中国近几个月一直在内部消化美国采取的部分严厉经济措施。也就是说，我们也在适应美国的高科技打压。中国指责美国此举是贸易保护主义，并向世界贸易组织投诉，但并未直接报复美国。那么，我们该如何理解中国不直接报复美国在高科技领域进行打压的做法呢？其实这里面有大智慧。首先，中国已经认识到，无论如何反击，美国打压中国获得高端芯片制造业的策略都不会改变，这已经是美国的国策。而且，中美在高科技领域的短期脱钩对我们并不有利。所以，当前对中国利益最大化的做法是通过有效的沟通，避免双方矛盾的进一步激化。通过沟通，让美国放弃对华部分高科技企业的打压，这对中国而言就够了。因为美国限制卖给中国高科技，我们仅靠报复行动也解决不了根本问题，关键还是要依靠自己的努力来打破美国在某些高科技领域的封锁。其次，中国正在通过世贸组织投诉美国的高科技打压，这更加符合国际规则，也能进一步孤立美国。美国最近正在与欧洲就贸易补贴发生激烈的冲突，西方盟友之间的贸易战一触即发。中国通过国际多边机制来解决中美贸易争端，可以凸显美国的贸易保护主义已经危及全球的经济发展。这对于中国争取更多的国际支持也非常重要。最后也是最关键的一点，中国已经适应了美国搞的所谓高科技制裁，并且找到了让美国人感到畏惧的真正办法。美国最新一批名单中最敏感的是将长江存储公司列入实体名单。为什么会这样呢？美国表面上的理由是这家公司与中国军队有关，实际上是对中国科技创新的恐惧。长江存储公司已经实现了128层 NAND Flash 存储芯片，跟上了全球的主流水平。目前正在推进196层 NAND Flash 技术，一旦实现，它将达到全球领先的位置，从而打破美日韩在存储芯片行业上的垄断。其主要竞争对手包括美光科技和三星电子等等。总体而言，美国的对华高科技打压是其国家战略。中国最有效的反击手段并非以牙还牙进行报复，而是不断提升自己的高科技创新能力，并且通过国际贸易组织投诉，争取更多国家的理解和支持。最终，美国将会发现一切的打压都是徒劳无功的。中国的科技进步是不可能被阻挡的，
美国政府也因为刺激了中国高科技产业的发展，而将会面对一个更加可怕的竞争对手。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